这是中国迄今为止已知发现的唯一一具保存完好的不腐男尸，他下葬的时间竟然比马王堆汉墓出土的辛追夫人还要早100年。我们当时像个洋娃娃一样，通红的。你摁它的皮肤啊，很迅速的弹回来，非常有弹性，像一个酣睡的老人。在对古尸进行外观检查时，专家竟然在墓主人的口中发现了一枚玉印章。只见印章上用英文篆体刻了一个隋字，这会是墓主人的名字吗？随着发掘的深入，考古队员在椁尸的边厢发现了一片竹牍，竹牍上面记载的内容竟然是写给阎王的一封介绍信。专家看到信中记载的内容，被吓得当场瘫软在地上。信中究竟记载了什么内容？为什么这具古尸历经2000多年都不腐烂？保持你的好奇心，双击点赞，加个关注。本期视频为大家揭晓中国第一不腐男尸之谜。1975年，位于湖北省荆州市江陵区的凤凰山，驻荆州的解放军要在荆州凤凰山建造一座雷达站，但是在动工之前，他们首先要做的就是把山上的古墓发掘保护起来。凤凰山其实就是楚国故都济南城里的贵族墓地，只有一定身份地位的人才可以埋葬在那里，因为这里的古墓多达200座。经过商议，他们决定发掘其中最大的一座，因为这座墓葬的编号为168号，考古人员将其命名为江陵凤凰山168号墓。3月12号，经过国家文物局批准以后，考古人员立即对凤凰山168号墓进行了考古发掘。经过钻探得知，墓地表土像竟是春秋战国时代济南城的夯土台基遗址，夯土下是陶罐残片，墓坑的最上层是厚厚的五花土。经过紧张的发掘，墓坑中数米厚的五花土被清理干净，五花土的下面是厚厚的青灰泥。随着发掘的深入，考古队员在土层里偶然发现了许多新鲜的竹叶，这一发现让在场的考古队员兴奋不已。怎么2000多年竹子还能保存这么好？这个墓啊，密封的好，肯定啊，会有很大的发现。正如专家所想的那样，在接下来的发掘中，他们果然有了一个重大考古发现。考古队员通过洛阳铲钻探，发现青灰泥下面就是大墓的棺椁。打开棺椁，考古队员吃惊地发现，棺椁内竟然有一具保存完好的古尸。我们当时像个洋娃娃一样，通红的。肚子里还有瓜子呢。它的细胞核里确实存在有核酸。干千年，湿万年，不干不湿之半年。这具古尸就是震惊世界的中国第一不腐男尸。只见他口含玉印章，手持一封给阴曹地府的介绍信。墓主人究竟是谁呢？信中又记载了什么内容？经过2个多月的紧张发掘，一座长方形土坑数学墓出现在大家面前。大墓由墓坑、墓道、墓室3部分组成，地表距椁顶深7.9米。根据墓葬形制，这是一座典型的西汉楚墓，它的墓葬形制与长沙马王堆汉墓极为相似。有人猜测，凤凰山168号墓很可能会像马王堆汉墓那样出土不腐古尸。墓室的椁盖板由6块长方形楠木制成，揭开盖板以后是一层椁顶板，巨大的椁室出现在众人眼前。他们急切地揭开了椁室的顶板，看到椁室内的情景，大家的心情一下子失落了起来，因为椁室内充满了积水，许多的陪葬品都漂浮在了水上。椁室保存完好，分头箱、边箱、椁室3部分，中间还有门窗相连，就像是一间房子一样。考古队员在头箱中清理出来了木雕车、船、马、牛模型，以及大量的木俑。边箱中随葬着一些生活用具，其中漆器的数量最多，而且保存如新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考古队员在边箱的竹肆中发现了一件竹制横器和一件铜制圆形砝码。原来这是一件用来称量钱币的横器，也叫称钱横。天平横秤正中间套着一个小铜环，两边分别插有竹钉，用来悬挂铜秤盘。从平衡原理来看，就是等臂天平。同时还在边箱中清理出来了非常多的半两钱。
经专家鉴定，主祠中出土的这101枚半两钱为汉文帝时期的4铢半两钱。让考古队员感到惊喜的是，天平横杆上还有一段墨书文字。通过解读文字内容，专家大吃一惊。他就来管理这个假币的，他就充当了这个什么工商管理局或者银行的行长的这个角色，来监督这个造币。专家猜测，墓主人很可能是江陵县的管理文书或者是财政方面的官员。随后，考古人员又在椁室椁板的竹钉上发现了悬挂着12个小竹头，分别盛放有鸡蛋、梅、枇杷、李、杏、花椒和生姜等。通过清理，考古队员一共在墓中清理出来了500多件珍贵文物。将椁室里面的水排干以后，一个棺材显露了出来。棺材为1椁2棺，考古队员将棺盖一点点打开，由于棺材是侧放，里面红色的液体流了出来。工作人员急忙去拿容器来装这些红色的液体。后来得知，这些红色的液体正是棺液，这些棺液对古尸的保存起到了关键性作用。凌晨时分，棺盖被完全打开了。考古队员惊奇地发现，在杂乱的堆积物中，竟然有一具保存完好的古尸，就像是一个刚刚去世的老人。为了更好地保护古尸，考古队员将古尸保存在了荆州地区卫生学校的解剖室中。为了防止古尸腐败，还专门在它周围铺满了冰块。能发掘出土一具保存完好的古尸是一件极为罕见的事情，同时在医学上也有着极高的价值。如果稍有延误，许多科研计划就可能无法实现。在不腐南尸出土的那一刻，荆州地区的医学人员已经随时待命，准备对古尸进行检查和解剖的各项工作。这是继辛追夫人后，中国已知发现的唯一具保存完好的不腐南尸。随着发掘的深入，考古队员在椁室的边箱中发现了一封写给阎王的介绍信。看到信中记载的内容，在场的考古队员被吓得当场瘫软在地上。信中究竟记载了什么内容？墓主人又是怎么做到历经2000多年的岁月而不腐朽的呢？1975年6月5日，专家对古尸进行了整体外观检查。古尸为男性，身高167.8厘米，体重52.5千克。古尸外形完整，全身皮肤柔韧湿润，就像是一个洋娃娃。专家试图抬起男尸的骨骼，发现他的关节竟还可以活动。通过 X 射线拍片，发现古尸全身大小骨骼保存得非常完整。让专家感到惊奇的是，男尸的脑髓竟然还异常的丰满，32颗牙齿整齐牢固，在墓主人口中原封不动地待着。然而，当专家对墓主人口腔进行外观检查时，意外发现古尸的喉咙中竟然有一枚玉印章，印章上用英文篆体刻了一个隋字。顾名思义，隋应该就是墓主人的名字。古时他那个口里含的那个印章啊，玉印章，它那上面就是一个单独的字，就是隋字嘛，它就是墓主的一个墓主的私名。后来考古队员在墓中出土的告地书中也看到了隋字，而且还知道了隋下葬的具体时间，比长沙马王堆出土的女尸还要早100年。在医学上，古尸是极好的标本，有很高的科研价值。通过电子显微镜研究古尸的器官和组织的超微结构，可以了解古尸的保存水平以及疾病和死亡原因。为了揭开墓主人的死亡之谜，医学专家将男尸的器官组织切成薄片，在电子显微镜下仔细观察。专家发现，男尸气管软骨的细胞形态还保留着，这是否说明墓主人的 DNA 还存在呢？一共做了20种方法的研究，最后我们在细胞里面还发现有细胞质里还含有蛋白质，还含有糖，核里面的 DNA 是存在的。如果 DNA 存在，那是否就可以找到隋的后代呢？在这次检查中，专家还对男尸进行了血型鉴定，最后得出古尸的血型为 AB 型。通过更细的现代医学检查，专家发现隋身患多种疾病，有肝硬化、胆结石以及严重的血吸虫病。那么隋到底是因为何病去世的呢？医学人员通过器官微超结构的研究发现，隋死于胃穿孔引起的弥漫性腹膜炎。最后，医学人员还在隋的胃里发现了138颗甜瓜子。
甜瓜成为了隋生前最后的美食。那么是什么原因能让隋保持完整的身躯，历经2000多年的岁月而不腐朽呢？首先就是墓主人使用的棺材，它是内外双关封闭的，再加上油漆和麻布的密封，使得古尸存在于一个密闭的空间。除了棺椁的密闭，整个墓室也密封得相当严密。在墓葬的小环境中，密封严密的棺椁使得内棺处于绝气缺氧的状态，而棺液也有助于尸体的保存。通过对棺液进行提取分析，发现里面竟然含有汞。没想到2000多年前的古人就已经掌握了高超的防腐技术，为这些伟大的古人点个赞。就在清理工作即将结束的时候，考古队员在棺椁中发现了一封告地书，民间的说法就是写给阎王的介绍信。信中是这样写道：江陵县一位名为隋的人，带着他的佣人和日常生活用具，即将来到阴曹地府，希望阎王可以给自己几分薄面，让他能在阴间有个一官半职。你对隋有什么看法？欢迎留言讨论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记得长按点赞2秒支持一下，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